现在说女王和火箭女孩都特指一个人，对，您猜对了，她就是巴黎奥运会女子网球单打冠军郑钦文。女王的运动实力已经被奥运金牌证明，那她又能挣多少钱呢？有人算了，保底1亿，她已经实现一个小目标，这里包括啊一年代言收入近4000万，手握劳力士、兰蔻等至少10个品牌赞助。火箭女孩标志着郑钦文进步神速，谁能想到3年前世界女子网球单打排名第324位的郑钦文，在2023年底就飞升到了第15名。同年在福布斯年度女运动员收入排行榜上，郑钦文也以720万美元位列第15位。咱们先声明一点啊，我们绝对不搞运动项目鄙视链，但是有些观点确实深入人心，比如说网球、保龄球、高尔夫和斯诺克并列一直被称作是贵族运动，观众消费能力更强，也更愿意为品牌价值付费。郑钦文的实力、潜力和价值到底有多强，你感受到了吧？其实中国的网球发展也是非常快的，现在全世界每5位网球爱好者中就有1位来自中国，数量接近2000万人，排名第二。同样排名第二的还有我国网球场的数量已经达到5万个。再说一个和郑钦文直接相关的数据啊，近30天，网球这个词的搜索指数同比增长超过400%，网球体验课呀、培训课包等网球运动相关的团购订单量同比增长了172%。郑钦文夺冠之后的感言更令人泪目。奥运会其实一直都是比大满贯重要的存在，因为在我们心中，国家的荣誉永远是要超过个人的。我们相信啊，信念、意志和代表国家站在世界领奖台上的极大荣誉感，才是驱动郑钦文勇往直前的真正的最大动力。但是女王的光环和火箭女孩散发的无穷魅力，也确实将为千百万小郑钦文们埋下更强更快的种子。五道财经有温度，欢迎点赞和关注，咱们下期见。